挑战24小时生活在游乐场，走吧。到达目的地，难道今天我们包场了吗？太爽了！小星星，你爱我吗？爱多少年？爱5年。完了，打折了，只爱5年了，以前爱一辈子的。那一辈子。我们先去坐小火车吧，把整个园区先逛一遍。我们是第一号车厢啊，对对对，出发了。好慢一点。我这边还有监控，粉色沙滩。这还有船。哎，大风车，怎么都是水呀、啊？这涉水卡丁车。啊，对对对，水干了，我等一下要去坐卡丁车。好。研学宿舍，大猩猩，棒棒糖，大象滑梯，生日馆城堡。下车喽，宝贝们！好大的一个太阳啊！伟哥，外面太阳好大，给小星星涂一下防晒。不涂了，一会出汗就融了，涂了等于白涂，还一片白的糊在脸上，脏兮兮的。这个不会，这是我新买的英式熊猫防晒，它是油包水的，出汗玩水都不流白汤。这还挺水润的，也不黏，像抹面霜一样，也不假白。我可是对比了很多家才选这个，它里面有很多进口的养肤成分，可以边防晒边舒缓，也不用专门卸妆，特别省事儿，还是大品牌，你就放心吧。这小熊猫的样子还蛮可爱的。对呀，出门带着也不占地方。走吧，我们去划船。等等我。哇，好漂亮啊，真想搬回家。实不相瞒，今天是小星星2024年第一次来户外游乐场。先穿衣服。我来操控方向盘。可以，全速前进，原地转圈圈啦。儿子，转弯转弯，不要撞墙了。我看看船、啊、你没有考船照吧？撞船啦，要出船祸啦。我要出船加速！那船就冒烟了，越来越近了，他们好像想要逃离，我们要加速。全速前进，方向走偏了，哎呀，又逃走了。竟然敢挑衅我们，撞不撞？准备撞击！哎呀，被撞成功！哎，我们到总部了，休战。嘿。我儿子睡着了，但是我们没有离开游乐场哟，挑战继续进行。吃饱了，咱们继续出去嗨。粉色沙滩，哎，我儿子呢？啊，这家伙的精力也太旺盛了。大风车，叔叔你休息一会儿吧。好，你妈妈来了，快过来，快过来呀！外面那么晒，涂一下防晒霜，要不然就会跟我一样黑不溜秋。儿子，我们回去休息吧。不是在挑战吗？哎，带娃好辛苦啊！各位小伙伴，以后不要把沙扔到河里了，多不好啊！卡丁车。帅呆了，衣服没打湿吧？你开那么快，应该没有。方向盘好硬，我的手都磨红了。细皮嫩肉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回家了呀？玩好了吗？看他走路的姿势，就是玩好了。那我们回不回家？回家。那我们不是挑战失败了吗？接受惩罚。OK。3、2、1。好酸呀！啊！